本期话题：嗓子痒痒，老想咳嗽怎么办？王世静，中国中医科学院广安门医院中医老年病科主任医师。嗓子痒痒，老想咳嗽怎么办？因为这个呢，在日常生活当中非常常见，差不多每天门诊都可以遇到大量的病人，也可能都会问到这个问题。因为这个实际上呢，就是咽痒咳嗽最常见的呢就是过敏。那么过敏呢是最常见的，其实过敏呢分为两个方面，一个是过敏源，第二个是人的过敏体质。我们先谈过敏源，那么避免过敏源，它也就可以引起这种咽痒咳嗽，那么就避免。那么我们可以比如说出门戴口罩啦，或者是喝点水啦，少说话啦，避免接触过敏源，比如说我们少去人多的地方，或者呢我们也可以带一点抗过敏的或者粘片这一类，都可以避免过敏源。第二个方面呢，我们首先还是要提高自身的抵抗力。自身抵抗力呢包括几个方面，比如说情绪，我们情绪波动，那么抵抗力会下降，所以呢平时保持良好的心态，按时睡觉。第二一个呢，就是我们讲饮食要清淡，清淡就不容易上火，就不会出现咽痒咳嗽。所以呢，清淡饮食，比如多吃蔬菜水果，多喝水，这些都是非常有用的。第三一个是加强运动，增强体质，加强锻炼之后，体质免疫力增强，那么就不会导致这种过敏，也不会呢就是轻易就是感冒啊，或者诱发这种咽痒咳嗽。